欢迎来到时观世界。2023年3月，中国促成了伊朗和沙特阿拉伯的和解，并建立外交关系。而在就在最近，又是促成了巴勒斯坦内部的各派别和解，包括法塔赫和哈马斯在内的14个派别齐聚北京，签署了旨在结束分裂、加强团结的北京宣言。与此同时，乌克兰外长库列巴应中国外长王毅邀请访华，讨论俄乌之间的停战途径。而在7月中旬，中共20届3中全会全面闭幕，审议通过中共中央关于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推进中国式现代化的决定。到2029年新中国成立80周年的时候，完成本次决定提出的改革任务。近年来，随着中国快速崛起以及国际影响力的明显增加，中国参与并且主导国际事务的现象也是频频出现，备受各界的重视和好评，俨然是一股大国的格局和气派。石先生，您怎么看这种情况？您对此有什么样的观察和评论？我很同意你刚刚说的话啊，就是我相信很多观众朋友大概都有这种感觉，就是中国最近在外交活动上面扮演了非常积极的角色。您刚刚说前面提到了，2023年去年3月10号那次是很震撼性的啊，促成了结为世仇的伊朗跟沙特阿拉伯之间的一个和解跟复交啊。然后呢，现在你可以看到这个巴勒斯坦14个派别啊，都希望能够他们能够和解，并在北京促成这个事儿。然后呢，接下来可能是俄乌战争的一些相关的问题，可以看到啊，这是以前没有的啊。中国现在表现那么积极跟出色，应该就是说中国综合国力啊，这个内实力壮大到一定程度以后啊，往外面延伸的一个外实力的表现啊。也就是说中国在这方面的一个表现呢，跟美国呢跟有很大不同。美国呢过去也在积极国际事务，他参与的也非常积极，但他都是负能量的，中国现在看起来都是正能量的啊，所以这个区别很重要。我就认为这应该可以把它称之为中国式的外交吧。中国式外交这个提法听起来和中国式现代化是很呼应哈。那您怎么看刚刚说到的中国从内实力延伸到外实力这当中的因果逻辑？那谈这个问题呢，我们最好就从刚前面你提到那个话题，就是中共的三中全会谈起啊。我认为是最好的一个话题。确实内实力也好，外实力也罢，其实它综合起来就是一个国家的综合国力，也就是说明中国的综合国力正在不断的壮大。那您觉得这都和中共的三中全会有关？是，我认为是有密切的关系。因为我们都知道中共呢，这个每一大呢差不多就是以5年为期，在这个5年中大概会开7次的全会啊。然后呢，每一次全会都有不同的定位，比方第一次跟第二全会都是安排人事，党的人事跟政府的人事。因此呢，这个三中全会呢基本上就是思考跟这个定位未来经济啊或者是改革的一个大方向，所以它能起到一些非常实质作用啊。那么所以在这样一个情况之下，我们可以看到今天这个中国也好，世界局势变化也好，应该说都跟历届的三中全会。这里面特别值得要一提的，就是1978年底的11届三中全会啊，以及这一次啊有可能是2024年的第20届三中全会。是的，我们都知道1978年底11届三中全会和改革开放以及国家发展之间的重要关系哈。那最近闭幕的呢是中共的20届三中全会，这一次通过的是中共中央关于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推进中国式现代化的决定，看起来很关键、很重要。没错，大家也可以特别注意啊，就是说你看从11届三中全会1978年到现在为止，2024已经经过了45年了啊。这45年你可以看到中国共产党的一个大的方向，离不开改革，离不开开放。啊，就是改革永远在路上，开放也永远在路上啊，只是改革可能从深化改革到全面深化这个改革，然后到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那么也因为持续不断改革跟持续不断深化，所以呢中国本身出现了很大变化，也因为中国本身出现了很大变化，也牵动到整个世界的格局也出现很大的变化。确实有翻天覆地的变化，能请您具体描绘一下吗？这么看啊，就从这个刚才讲45年嘛啊，这个45年既然是改革，中国出现很大变化，世界出现很大变化。那我认为观察这个变化呢，最好把这个把中国放在一个世界格局的中心来观察啊，也许看得更准确一点。然后呢，观察呢，我认为有三个轴线。第一个轴线就是观察中国的处境，第二个轴线就是观察中国的道路，第三个轴线就是观察中国的地位啊。所谓中国的处境，我觉得很容易明白啊。大家回想一下1978年那个时候，中国的经济各方面状况是相当困顿的啊，就是说这条路好像快走不下去了。那么然后经过11届三中全会、邓小平改革开放之后，慢慢就走出一条活路了啊，然后慢慢就摸索出一条这个活路，然后呢就开始有这个崛起能力了啊。那么现在
在持续崛起。那么崛起到一段时间以后，现在可以看到再往前走就是一个伟大复兴的前景在前面等待的。那第二条轴线中国的道路又如何呢？中国道路也很清楚啊。我们回想一下1978年，刚才我提到了当时的中国非常困顿，经济方面应该说看不出任何值得这个欣慰的一个前景，所以邓小平就决定换一条路啊。但是换一条路呢，坦白讲当时的中共没有充分的经验，以前没走过这条路啊，所以中国共产党很诚实，就说摸着石头过河啊，咱们走一步算一步啊。很幸运的，中国也摸对路了啊，所以摸了一段时间以后，就摸出一点心得出来了，然后看看这个方向大致上也不错啊，就是社会主义市场经济，而且这个社会主义市场经济呢还有一点中国特色，所以那个时候呢就比较谦虚的说啊，中国现在要开始走一条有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市场经济了。那么经过了几十年，那么你可以看到现在习近平上来以后呢越来越有信心了啊，中国发现走这条路是应该没错的，充满底气了，而且看得很清楚啊，我们中国式的现代化之路呢有一些部分我们可以参考西方的，有一些部分呢我们不愿意用西方的，而要用我们中国自己的，就是这叫所谓的中国式现代化之路。确实中国的处境越来越好，中国的道路越来越清晰。那么第三条轴线中国的地位又如何理解呢？要看中国地位呢，我觉得也可以从三个角度来看啊，分别从空间的角度、时间的角度，还有中国角色的角度来看啊。咱们先看第一个空间的角度，这个也是比较容易看，你可以看到40-50年前中国处在世界就整个国际社会里面基本上是比较属于边缘的一个地带嘛啊。但是经过这40-50年，你现在看中国现在越来越走进世界舞台的中心，甚至要重返世界舞台的中心，那这个变化应该说非常大的，是吧？确实有这样的感觉，从乌克兰外长访华，再到最近巴勒斯坦14个派别齐聚北京，其实都能感觉到他们有求于中国，而且中国发挥了很关键的作用。那您刚刚提到的从时间的角度又怎么理解呢？这个角度我们过去谈的也比较多啊，就是在短短的四五十年时间中，中国的经济跟发展的一个状态呢，应该说已经逐渐的走出了1840年以后差不多100多年来中国在3000年历史中发展的一个最低潮啊。那走出了低潮，然后短短几十年里面不但走出最低潮，而且重新走向过去3000年历史中2800年历史中中国始终位居世界前沿，我曾讲过甚至于位居世界第一的那个主旋律这个方向在转，这个变化也很大，是吧？确实无论从时间还是空间的维度看，变化都是很大的。那还有一个角色，这个角度又怎么看呢？这可以这样去理解啊，您回想一下过去几十年之前啊，就差不多改革开放之前有一段那个当时呢相对于这个全球的一个环境，中国呢基本上啊，我必须承认说必须接受一个由美国或者由这些霸权国家所制定所主导的一个国际秩序啊，不管它这个秩序合不合理，李总必须被接受，是吧？那么经过这几十年的改革开放，我们可以发现到中国现在有能力说不了啊，你那个秩序好我就遵守，你那个秩序不好我未必接受啊，甚至于我中国开始主导和重建一个可能比你美国过去主导的国际秩序更好的一个更公平更为大家其他国家所接受一个秩序，这个变化也够大吧。您这样一勾勒一描绘，这当中的轨迹就非常清楚了啊。那您怎么看待中国的巨变以及因为中国巨变而产生的世界巨变呢？哎，你讲对啊，中国的巨变我刚才已经描绘得很清楚啊，而且因为中国的巨变啊，由于中国现在全世界变老二嘛，也因此引起了世界上的巨变，它不得不变，是吧？所以不管是中国的巨变，以及因为中国巨变所引发的世界的巨变，其最重要的原因，我认为就是跟我们刚刚前面一再提到三中全会有关。而在所有三中全会里面，我认为更值得重视的就是第一个啊，1978年11届三中全会跟这一次的20届三中全会特别值得注意。从11届三中全会到20届三中全会，这些巨变当中，能不能请您分析一下其中的因果脉络和逻辑？好，咱们就从这个第一个，刚才讲1978年11届三中全会开始谈起吧。我刚提到，在1978年那个时候，中国的经济各方面的发展状态相当困顿，是吧？之所以困顿就发现到不知道该怎么走主要的原因就是跟之前中国不慎进入到三个巨大的误区有关系。你好像之前谈过是三个100%啊，100%计划经济、100%公有体制，还有100%闭关锁国。对，就是面对这三个100%呢，邓小平就提出了改革开放改革开放4个字大家就很清楚啊，那其实是两个概念，是吧？一改革一开放，
这改革就针对你刚前面提到那两个百分之百啊，一个就是价格改革，就放开价格，这个呢是针对的计划经济啊，因为计划经济价格上属于全面管制的。那么第二改革叫产权改革，针对就是那个百分之百的那个公有体制啊，就不要百分之百公有体制了。那么第三个呢，就是开放针对的就闭关锁国啊，所以你可以看到邓小平改革开放是非常有针对性的，他针对的就是他之前啊这个过去中国不慎进入了三个误区啊，可以说对症下药吧。效果可以说是立竿见影啊！我们可以看到，一实行改革开放，经济立马就盘活了，包括生产、出口、就业、GDP 等等，全部都是生机盎然。那么这个是大家看到的现象，感受到现象，身临其境，大家都知道。但是呢，从经济学原理这个角度来讲，很容易明白为什么呢？因为中国改革开放实际上就是把中国所拥有的优势的资源条件，跟全球所啊，就是啊，国外所拥有的优势条件完全啊。非常完美的结合了，因为当时中国最优势条件两个东西，一个土地，一个资源，还有劳动力，是吧？这是国外所缺乏的。那么改革开放之后呢，就欢迎各种这个资金，包括侨外资、港资啊、台资啊、澳门资金啊都进来了啊，他们所拥有的是什么呢？啊，最好的科学啊、科技啊，然后管理技术，然后市场、行销、通路等等。啊，这个东西就是中国所缺的啊，中国大陆所缺的，所以中国大陆的最优势的条件跟海外跟的最优势条件完全结合在一起了，那这个生产力能量就剧烈的爆炸嘛，对吧？这个爆发了嘛，所以这就是我们想的改革的 1.0 跟改革的开放的 1.0， 就是邓小平的十一届三中全会啊完成的一个时代任务。这是改革 1.0， 开放 1.0， 那什么时候进入 2.0 呢？那么当邓小平的改革开放进入到1980年代、1990年代之后呢，虽然刚才讲很多的能量释放出来了，但是也发现了有很多问题啊，新的问题啊，比方说通货膨胀啦，这就发现到光是放开价格啊，光是这个产权改革它只是市场经济的第一步啊，一个完整的完善的市场经济必须还要从财税啊、货币体制啊、外汇体制啊、投资体制各方面进行改革，必须要这么做。所以1992年邓小平南巡之后啊，就启用朱镕基啊，因为朱镕基懂经济嘛啊，就由朱镕基来推动这几个方面的改革，这是市场经济的改革，我们把它叫深化改革，好吧？那这个深化改革就是改革的 2.0 了，这让中国的市场经济变得更完整、更成熟了。明白了，可以说改革 2.0 是真正的市场经济配套改革。那开放 2.0 呢？开放 2.0 我估计大家可能比较熟悉吧，就是在上世纪末啊，中国走了一段路之后呢，中国也发现到我越来越有自信了，那么国际间当时大家对中国的兴趣也越大了，所以双方面一拍即合，也就是2001年中国就成功的进入 WTO 啊，入市了啊，当时呢对中国来讲也是有一点压力的，就担心开放之后对中国会不会造成过大的一个压力冲击，但是社会证明没有啊，所以这个2001年加入世贸就是开放 2.0 啊。那么讲到这儿我们就可以特别注意了啊，我刚刚讲这个1980年代是改革 1.0 开放 1.0 啊，到了1992年是改革 2.0， 到了2001年是开放 2.0， 经过了这个两个阶段的改开放，我们相信中国呢经济已经走出了困顿了啊，开始出现了崛起的势头了，但是我们也必须注意到在这个过程里面也出现了很多发展的出现的问题，比方说贫富差距拉大了，环境生态恶化了啊，腐败问题严重了啊，资源错配的情况也出现了啊，这是内在的。另外呢，我们可以发现当中国开始有崛起势头的时候呢，也引起了特别是美国这些强国的高度的警惕跟焦虑，要开始来对付中国了，所以这个时候呢，中国内外形势都面临了新的严峻的挑战，也恰恰正好就是2012年啊，习近平上台那个时候的第18大所面临的内外形势的一个严峻的挑战。是的，习近平面对的呢，一方面是从改革 1.0 到改革 2.0， 从开放 1.0 到开放 2.0 打下的良好的基础，另一方面又面对着内在和外在前所未有的挑战。那面对新形势、新挑战，如何应对？中国的改革又如何走上全面深化改革和中国式现代化之路呢？马上进入今天的奇论古今。